你好，他会咬我吗？They will bite me? No, no. Okay, safe, right? 大丈夫，就是 safe. So cute. How much? 一库啦，对不对？一库啦。差不多5万。2只吗？还是一只？一只5万。然后7岁了，灵体犬呢？谢谢。So cute， 哎呦，就是男生女生。女生。beautiful， 在台湾我第一次看到，真的，在日本的话有吗？日本我也没看过。有。我知道日本的猫咪超可爱的，真的很可爱。So beautiful， 灵体犬呢？从意大利买回来的，是在意大利哈。你好。